想出了那么距离，一幕全新的结局。提醒，调皮的我的任性，擦干了回忆，笑容是陷阱，我的过去。被深深剪不完整，谁染过好的爱情，初心的眼泪是落日多余，不知道难道没有错，真是忘了怎么开口，其实爱你给我承诺，却被时间破了口，知道我们都没有错，只是放弃没被讲好过，虽然回忆没开始，完了盘子，我真的一直都是在非常骚的操作，就是他还没有过来的时候。杨家宝人，他将直接扔了给吸进去。哦，没办法啦，不是扔的是错的，因为是下一单。江鱼没有这个觉悟，慢慢，你别扔到我的水池里来呀！求求了，求求了！来来来，盘子给了。好的。在左边。嗯，我等盘子。是忘了要死了，不要保洗盘子，谢谢。给我游了一会儿。哎，我又游泳了，没事，来了，我盘子来了。自杀式送盘子，好吧，反正总比这个快。给啦，不，江鱼你上盘，上盘你不用送我嘞。哎，我又送来了一个盘子，哎，那个盘子要飞走了，它为什么要飞走了？江鱼牛逼！我准备好了这个盘子。啊，我盘子来了。那就上呗，我接着等盘子。盘子来了，我又死了。真的是自杀式送盘子，好吧？就这一个菜了，来吧，我走了。天分了。